兄弟们，我是有朋，欢迎来到我的频道。Shopify 上面的店铺的话，五花八门，从小作坊大到亿万级的一个店铺。今天的话，我们就来聊一聊一家非常厉害的店铺，它瞄准了一个非常精准的一个细分市场。即使这个市场非常的小众依然的话可以取得一个惊人的成功。今天我们要聊的这家店铺的话，它的估值的话已经超过了20亿美元。每个月在 Shopify 店铺上面的销售的话，达到了接近1亿美元，是很多我们做电商人的一个羡慕的一个对象。我们不仅要看到它成功的一个光环，还可以从中间学习到一些比较有用的一些技巧。接下来就跟着有风一起来看一看，我们来仔细来研究一下它的一个产品页、一个网站的一个设计，看看他们有哪些亮点可以值得我们借鉴。今天的话，有风会用到一些分析工具，相关链接的话我都会放在视频下方简介里面。通过这些分析工具，我们可以初步了解一下这家店铺做的怎么样，它的一个比如说销售额，它的一个店铺规模。后的话，我们可能还需要了解它的一些广告的策略，毕竟酒香也怕巷子深，看看他们是怎么样做广告，怎么样打广告的。好了，废话不多说，跟着有风一起来看一看。首先我们在分析一个店铺之前，我们需要用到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工具，这个工具的话叫做 StoreLeads，相关链接的话我都会放在视频下方简介里面。StoreLeads 的话，它是一个专门提供电商数据分析的一个平台，它用于线索的一个生成、市场的一个研究，它可以追踪多个电商平台上面的一个活跃的一个商家提供比如说包括店铺的一个名称分类、销售的一个估算产品的数量、国家，还有一键帮你显示相关产品的一个社交媒体的一个链接等等40多种属性的一个数据。第一次进来的话，我们需要先把这个插件安装到我们的 Google 浏览器上面。我们点击顶部这里有个 Google 插件，然后往这里拉，这里看到有个安装 Google 插件，点击一下它，然后它会来到这个页面，这里我们点击一下，它会跳转到我们这个插件的一个安装页面。那大家可以点击右上角这个按钮，把它安装到你的浏览器里面。当然，相关这个直接的链接我也会放在视频下方简介里面，兄弟们可以直接点进来安装一下。安装好这个插件以后的话，我们刷新一下这个页面。这个插件安装好以后，我们点击右上角这个按钮，这个就是它的一个 logo。我们点击一下它，把它钉到我们最顶部。钉到最顶部以后，我们点击一下它。第一次进来，你可能需要稍微登录一下，它会显示这个产品的一些比较基本的信息，比如说这个店铺的话，它是基于我们 Shopify 搭建的，它的排名的话在 Shopify 店铺里面排名780名。然后右边的话，这里还有一个3条竖的杠，你点击一下它，你还可以查看非常多的一个数据。不过有些数据的话是需要付费，免费的话查看的数据有限。我可以看到它的一个平均的页面浏览量个10、百、千万、10万、百万、1000万，就是这里可以看到一个销售额，每个月的销售额的话，20、百、千万、10万、百万、千万，每个月销售额在9800万，也就是接近1亿。每年的一个总的销售额的话，在12亿美金左右这个店铺。每个月的访客的话在360万，它的一个员工的数量的话，大概是在1594人这个软件非常强大有了这个的话，你基本上对这个平台的话有了一个初步的了解产品销量卖了多少笔，8000多笔，它的平均客单价的话非常高，2400美金。那它的这个公司的话在美国，这里的话都有显示的非常清楚。第二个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比如说点击第二个，我们可以查看到它的相关社交媒体的一个账号。我们点击一下它，可以直接比如说调转到它 IG 账号、Facebook 账号、Pinterest 账号，还有油管的账号，直接可以跳过来，可以方便大大节省我们的一个时间。那这也是一家卖家居、卖家饰用品的一个店它的名字叫做 AIHAUS。那我不知道它怎么读，大概英文是这个样子。特别是在 Shopify 平台上，这个品牌的话非常有名生意的话火得不得了。它的产品的话，比如说包括一些家居、桌子家具床上用品等等。这个品牌的话，他们非常注重一个设计，还有它的一个质量。产品的话非常的多样，从现代到传统的话应有尽有。可以想象一下，每个月的话有接近300多的一个访客进入它的店铺，这可是一个不小的一个数目。
但关键就是他们卖的都是一些高档的一个家具。点击最顶部，比如说我们这里有点击一个卧室，卧室的话，比如说我们点击这个沙发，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个大概的一个价格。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些产品的话，价格的话，比如说在这个价格的话，在3000多美金，这个柜子2000多美金，这个沙发的话6000多美金啊，非常单价的客单价非常的高，所以说他们能做到如此高的销售额，跟他们的一个高的客单价的话是非常有关系的。而且在它上面买产品，有很多人他不只是说买个沙发，有些人他是全家一起配，买沙发、买床、买椅子，一起下来的话，可能客单价的话，一个人的话都可能要消费几万美金。那根据我们刚才这个数据分析的话，它每个月的话销售额的话在9800万，差不多1个亿了。因为一般的，如果说你做 Shopify 做独立站一个店的话，你如果能做到个20-30万美金，都已经算非常的厉害了。那我们整体看一下它这个店铺的一个布局，我们来到它首页来看一下，它这个产品的一个拍照的话，真的非常的简约但不简单，高级感满满，难怪可以吸引这么多眼球啊，挣这么多钞票。而且的话，它还是一家上市公司，在 Google 里面可以搜索一下它的股票，那我们可以查看到它的一个股价。稍后有空会详细来帮大家从它的股价里面来解读一下它这个店铺的一些数据。同样的话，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一个手机端做的怎么样。我们要做的话很简单，我们在电脑上点击右键往下面拉，这里有个监测，监测以后的话，我们点击左上角这里有一台电脑、一个手机这样的一个样式的图标。那我们可以在手机上的话，同样看到它的手机端的话也设计的非常简单。那我们点击它这个 logo， 我们可以回到它的一个手机端的首页。我们来看一下它手机端的首页的话，也是设计的非常的高大上，非常的简洁。那如果说访客第一眼进入它这个店铺的话，有一种非常专业的感觉，简约而不失格调的这种设计风格，看着的就舒服。那如果说你是新手第一次了解 Shopify 第一次了解独立站，那有风这里要推荐一个网站给大家，那就是 ZenDrop。那为什么要推荐这样一个平台给大家？这是一个一件代发的平台，因为如果说你是一个新手，你想要做跨境电商，想要做独立站，那你首先你得有货源了。有货源以后，如果说你自己去弄货源，你还要发货，非常的麻烦对于新手的话，刚入门非常不友好。ZenDrop 的话，它是一个一件代发的平台，它里面的话有非常多的产品，你只需要注册它的账号，然后可以把它产品一键铺到你的 Shopify 店铺里面来。有订单以后，ZenDrop 的话，它会帮你发货，你直接就可以赚中间的这个差价。你要做的就是好好运营好你的店铺。第一次进来的话，你可以点击中间这个开始试用，你可以用你的 Gmail 邮箱登录一下，也可以直接创建一个账号。来到 ZenDrop 后台以后的话，你可以点击左边这里有个发现产品，在发现产品里面的话，你可以看到有非常多的这样一个产品上面的话有一个分类，你可以筛选一下分类，这里供应商你可以筛选一下，这里从哪里发出，那你可以从美国、从中国发出都可以左上角你可以搜索一下比如说这个产品你觉得你喜欢，你可以点击一下增加到你的产品库里面。增加到你的产品库以后的话，你可以在左边的话可以找到这里有个我的产品，我的产品以后的话，你选中它，你可以一键把这个产品的话导入到你的 Shopify 店铺。前提就是你点击左上角，把这个你需要把ZenDrop连接到你的一个 Shopify 店铺就可以了，非常简单。这个一键代发平台推荐给大家。那我们还是回到我们刚才这个 ARHAUS， 我们再来继续来看一下，分析一下它的一些其他的一些数据。AI 来帮我们分析一下它这个品牌。那打开 GPT 后，我可以在右上角，我告诉他帮我详细分析一下这个品牌。你可以把这个品牌名字换成任何一个品牌在这个品牌里面，你可以看到关于它的一些品牌的一个大概介绍。比如说，这个品牌总部是位于美国的一家高端家具和家居装饰零售商。那它成立于1986年，总部位于哪个地方？品牌创立者是谁等等，它的产品一些特点、定位销售渠道等等通过这些方式的话，你可以再进一步了解一下它这一些产品的一些背景。那接下来的话，我们还可以通过另外一个渠道来发现一些它的一些推广的一些方法、推广的一些渠道。
那我们在 Google 里面搜索 Facebook Library， 这是一个 Facebook 的一个广告库。那我们可以在里面来看到任何品牌。那如果说它在 Facebook 上面有投放广告，我们在这里面都可以找到它。那第一步的话，比如说我们可以复制一下这个品牌的一个名字。有了这个品牌名字以后，我们第一个比如说左边第一个筛选，我们把这个国家选成所有。把这个广告分类选的所有，搜索一下它的一个品牌名，那我们可以看到它的一个搜索结果。那这个品牌的话，它的在广告投放上面的话，非常的大手笔。搜索结果的话，就有200多条广告，他们正在投放的，我们可以看到有200多条搜索结果，说明的话，他们可能有投放200多条广告，非常非常的厉害，能做这么大的一个销售额，那肯定还是有2把刷子啊！他们的一个市场营销做得非常非常的好。那我们可以看到，它大多数的一些广告图片的话，都是这种图片形式制作的。这个市场的话，有一个好处就是做广告图的话，非常的简单。那他要做的就是拍一些比较精美的这样的一些图片，把这个图片上面打上文字，或者说文案的话，你可以交给现在比如说 AI， 交给我们的 ChatGPT， 那直接就可以帮我们生成这样的一些广告文案，非常非常简单。那 Facebook 广告的话，可能就是他们的一个主要的一个销售，主要的一个广告渠道。投放这种广告的话，一般一次，为什么要投这么多广告？因为这种客单价比较高的，下单的话一般要考虑很久。那如果说你广告只投放一次，只触达一次，你很难有成交。你需要在广告里面反复的出现在顾客的面前，顾客看你的次数多了，印象深刻了，当他下次买这种贵的家具的时候，他可能第一次然后就会想到你。所以说，如果是你们做的这种高客单价的一个产品，广告的话一定要多做一点，广告形式的话一定要多样，那一定要多次进行一个广告的一个投放，多次触达。这里接下来我们再看下一个分析的工具，下一个工具叫做SimilarWeb。第一次进来的话，大家的话也可以先安装一个插件，它也是一个电商分析、竞争对手分析的一个工具。相关链接的话，我都会放在视频下方简介里面。打开这个网站以后的话，我们可以往下面拉。这个地方有一个获得它的一个免费的一个插件，我们也需要把它这个插件安装到我们的 Google 浏览器里面。我们点击右上角就可以把这个 SimilarWeb 的一个插件安装到我们的浏览器。安装好以后的话，我们可以点击这个按钮，可以在这里面看到它，那就是这个图标。我们点击一下右边这个钉，可以把它钉到我们的最顶部。当这个插件安装好以后呢，接下来同样的，我们回到它这个店铺的一个首页，我们刷新一下。接下来我们再点击一下这个插件，它可以帮我们分析一下它这个店铺的一个流量怎么样。比如说这个店铺的每个月的流量的话，你看在比如说150万、160万，就是它的一个流量的一个波动，大概比如说看到6月份的一个流量。下面的话可以看到它的跳出率是44.9%，平均页面访问深度的话，一个人的话可能要看5个页面，月的一个访客的话在150万左右，平均就是每个访客的一个在3分钟左右，停留时长在3分钟左右因为对这种贵的家具一般停留时间都比较长，大家可能考虑的时间比较久。下面的话还可以看到一些搜索关键词，它哪些关键词的一些流量比较大，直接搜它的品牌的名字的话还比较多。那你可以看到右下角这里，你可以查看更多的一些关键词。下面还可以看到它全球这个网站的排名在3万多名，在美国的排名的话在5000多名，在它这个类目的话排名的话在21名。那可以看到它大概的一个地理位置，访客的一个大概来源于美国可能是最多的。再往下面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它的一些流量结构，还可以看到它的一些流量结构，比如说63.9%来源于直接访问，24%的流量来源于搜索流量，推荐流量5%，广告流量的话2.2%说明的话，它这个店铺还是非常的健康，因为大多数的流量的话都是免费的流量，广告的话占比的话不是很高。这些工具的话，大家一定要灵活运用起来。那不管你分析任何店铺，那这个分析的方法的话都是一模一样的。我还是回到上面的话，我们点击它这个图标，我们点击第二个比如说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个
IG 上面的一个推广，我们点一下它。这个工具有个好处就是它直接，比如说我们这个 Store Leads 这个工具，它直接告诉了我们它这个产品的一些社交媒体账号的一些链接不需要我们手动去搜索直接点就可以了。比如说我们来看一下 IG 上面的粉丝的话，也有超过120万的一个粉丝。下面的话就显示一些比较漂亮的一些图片，我随便点开一个来看一下。那它的一个喜欢数397，评论数是多少？这里的话会有它的一些，这里面的话我们也可以来大概学习了解一下。因为如果说你要在国外销售产品，那 IG、Instagram 这个平台的话，大家一定要好好利用起来。喜欢数还是不错，但是互动率的话不是很高，相比它这个喜欢数，那我大概率的话就可以猜测到，它肯定更多的是通过广告投放引到它这个页面来的。那尤其的话，可能它的爆款的话，它可能投入了更多的一个广告资源，而且那个照片整个都很简洁，还有美女，这个非常的吸引人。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 Pinterest 上面的一个账号，通过这个工具，我们可以快速直达它每一个平台。比如说 Pinterest 它上面的粉丝不是很多，只有1200个粉丝，喜欢数也只有5万。那我相信他们 Pinterest 上应该没有怎么发力，应该把更多的广告的话，应该是投到 Facebook 上面去了。但是 Pinterest 的话也是一个非常好的平台，有很多人的话也在上面分享他一些生活，分享他的一些照片这个也是一个引流的一个非常好的渠道。如果说你有做独立站 ，Pinterest 这个平台也要好好利用起来。那我们再来 Google 里面，我们再来分析一下它的一个股价。那我们在 Google 里面搜索它的品牌名，再加上股价，那我们可以看到这比如说每天、5天、1个月、6个月365天、1年、5年，还有全部。那我们可以看到，比如说从它的刚开始，从它这个产品刚开始上市到最近几年，其实都是一个比较上升的一个趋势。往下面拉这里有个财务数据，因为这种上市公司的话，它都会公布这样的一个财务数据。如果说你对它这里面的一些财务数据不是很懂，有可能你第一次接触，那没有关系，我们可以按住键盘上的 Windows 键加 Shift 键再加 S 键，把这个区域的话帮我们截下来。接下来的话，我们要用到工具的话是我们的 ChatGPT。那我们可以用 GPT 来帮我们分析一下它的一些财务数据。那有风用到的是 GPT 的一个会员 GPT Plus。GPT 会员的话，它有个功能，它就可以帮我们直接识别图片。那你怎么样从一个免费版升级到 GPT 的一个付费版可以读取数据、生成表格等等更加强大的功能。那有风之前做了一个教程，就是教大家怎么样从免费版升级到 GPT 的一个付费版相关链接我会放在视频下方简介里面，如果有升级需要的朋友可以去看一下那个教程。那我把刚才这个图我们在 Google 里面搜索到这个品牌的一个股价的一个图片发送给他，那他可以来帮我们解读一下，比如说这上面的一些数据比如说它的营收可以看到，比如说它的一个上个季度的一个总销售额，这里是在2亿。我们可以看到它上个季度的销售额在2.95亿美元，那同比变化，比如说去年的话下降了3.39%。虽然营收有小幅的一个下降，但是整体收入仍然还是非常高。它的一个净收入的话达到了一个1500万，它的利润的话达到了一个1500万非常非常厉害。你可以看到它的一个毛利，它的利润的话才5%，利润的话都可以达到了1500万，还是非常的厉害。虽然同比下降了55%，但是利润依然非常高。净收入大幅下降，可能是由于成本的上升、销售的下降以及其他费用增加导致的。稀释每股收益的话是在0.1亿美元，同比变化的话下降了54%。稀释每股收益的下降反映了它这个公司的净利润的减少，可能导致股东的回报减少。好，接下来我们可以看到它的一个净利润率5.12%。刚才的话，这里已经看到净利润5.12%。同比之前的话，可能也下降了很多。今年的话，可能整个市场的话，不管是哪一个行业，整体的话其实都是有所下滑的。盈利电话会议就是每股的收益超出预期的530%，营收的话超出预期的11%。
虽然说它的一个整体的销售数据有所下降，但公司它在本季度的业绩的话超出了市场的预期，这个表明的话市场对公司的期望较低，公司实际的话表现优于预期，说明的话大家的话可能对这家公司还是非常的有信心。这家品牌的话从1986年做到现在已经非常非常不错了。最让我佩服的就是这个品牌虽然是一个比较老的品牌，其实他们还是跟随了一个时代的脚步，在网上开启了这种独立站，做起了 Shopify 店铺，这个的话还是非常的有意思。那最后的话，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一个物流，因为这么大的东西的话，它的物流服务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可以拿到它的最底部，一般这里有物流服务。物流服务的话，如果说你英文不好，一定要把这个以沉浸式翻译的话给打开，然后呢，或者说我们直接复制一下它在上面的地址，我们来到 GPT， 把这个提示，把这个链接放在里面，按住键盘上 Shift 加 Enter 键，帮我总结一下这个页面，用中文。我们直接叫 GPT 帮我们总结一下这个页面，我们呢也懒得去读了，看一下它的物流的话是通过什么样的方式。比如说他说这个 ARH、AUS 提供2种的一个送货方式，第一种的话是白手套送货服务，还有个包裹运输。白手套服务的话包括家具的拆包、检测、组装和摆放，以及清理包装材料等等白手套服务相当于你什么你都不用干，人家直接把货送到你家里面来，帮你安装好，帮你拆包组装，最后的话把所有包装材料再拿走，把你的房间打扫得干干净净，这就叫白手套服务这个服务的话非常的好。还有一些就是包裹运送服务，它一些小的一些家具装饰品的话，可能是通过第三方直接发送给你的。还有比如说它针对比如说阿拉斯加、夏威夷、加拿大还有其他地方的话，可能价格有所不同，那就是 GPT 帮我们直接总结出来的。但是我们也可以自己来到它这个页面的话来看一下，比如说它的一个交货运输方式，白手套服务就是我们经过专业培训的交付团队将拆包、检查、组装一袋家居放置在你选择的房间中，并清除所有的包装和碎片等等等，就是帮所有的都帮你搞好。它的送货时间就是你购买以后的话14天，全国送货时间15到20个工作日。这个时间的话，相对于我们中国来说还是有点久。我们中国内的话，一般等个3-5天差不多了，但他们等得有点久。那如果说你没有及时去收货，他们会把你的货放在仓库里面90天。如果说过了90天，你还没，最多90天。订单的话，如果下面的话可以看到它这个白手套的一个价格，比如说本地就是299，如果超过它的配送区域399，还有比如说其他地区的话就是399到599等等。可能阿拉斯加还有夏威夷比较远，它就像我们中国的一个新疆、西藏一样，可能比较远，它需要另外单独的一个收取运费。下面的话还给你一些具体的，比如说多少钱，这边收多少，加急多少钱，标准多少钱，等等等等，都有一些比较详细的一些数据。因为它这个大家具可能的运输成本比较贵，它不会像小产品一样的话，可能还包邮。不过话说回来，羊毛还是出到羊身上。即使有些商家包邮，他可能也把这个运费，比如说299，已经加到产品上面去了。这个品牌的选择是单独收费，大家的话可以参考一下，结合你自己的一个实际情况来进行一个运费的一个定价。通过 ARH、AUS 这个品牌的话，那我们可以发现，其实如果说你做独立站，还是非常非常有机会，特别是在欧美国家，独立站的形式的话，做电商是一个非常成熟的一种商业模式。如果说你的货在中国，你也想把你的产品销往全世界，Shopify 的话是一个非常好的品牌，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平台。不管你是一个小作坊、小商家，大到这种销售额几十亿的一个销售额达到1-20美元的一个大商家，都可以。平台的话都能承接得住。当大家都在做低价的时候，高价的话，往往可能高价的话也是一个机会。市场的话依然在那个地方，那你选择了什么价格位段，那你就选择了什么样的一个人群。
那也决定了你的未来的一个发展的一个方向。希望大家能从 ARHAUS 这个品牌里面找到一些方向，找到一些灵感。也希望今天有风的分享能给你带来一些新的启发。最后的话，再分享一个特别厉害的一个选品找产品的一个工具，叫做 Winning Hunter。这个工具的话，可以帮你找到一些潜在的热销的一些产品，还可以帮你找到你的竞争对手正在投放的一些比较有效的广告。相关链接的话，我会放在视频下方简介里面。第一次进来的话，你可以点击中间这个免费开始试用一下，它的试用时间可能只有2到3分钟，大家可以先在这2、3分钟里面稍微感受一下。进来以后的话，上面的话有一些选项，比如说你可以选择你的国家，你只选择美国，那你选择站点，比如说你只搜索 Shopify 你的语言是什么语言都可以你来里面搜索一下。比如说我们搜索一下刚才这个家具品牌，点击右下角这个应用，把它的名字放到这里。那这里面的话，它会显示这个产品的所有的一些信息。那大家的话可以在里面的话发现，那你可以在左边的话搜索，不管是搜它品牌，你也可以搜索家居之类一些品牌。那你可以在里面找到非常非常多一些好的产品，他们正在找到一些非常好的产品。而且的话，他们最近正在投放的一些广告，那我们可以在这些广告中间找到一些非常好的一个产品，因为他们既然在投广告，可能的话这个产品是盈利的一个状态，不然别人也不会一直持续的投放广告。希望今天的有风的分享能给你带来一些启发，能给你带来一些方向。那比如说我们可以在左上角搜索我们这个家居，在上面的话你可以选择国家，选择比如说它是不是有 Shopify 店铺，还有它的语言，比如说是英文等等，这上面都可以筛选它的一个客单价等等，然后点击右下角这个应用，然后我们可以查看到，比如说它的 TikTok 广告、Facebook 广告等等，我们可以看到有哪些家具他们正在投放哪些广告。那我们可以点开这里有个 View Detail， 那我们可以查看一下它的细节。然后在这里的话，我们可以点击它跑到它的一个产品页面，点击右边可以查看一下它的广告链接。下面的话等等，比如说我们先看一下它的一个产品页面。那比如说这个产品的话，可能最近正在推广，而且它做的是一个独立站。那我们可以点击右上角这个按钮，就是我们刚才安装这个 Steel Leads。我们可以看到它确实也是一个 Shopify 店铺，它的月销售是多少等等，我们都可以来看。里面的话有很多产品的，我们都可以在里面来找。这些产品的话，最近的话都在投放一个 Facebook 广告，我们都可以点击这个查看细节来看一下它的一个产品。那这边的话还有 TikTok 广告，我们也可以来看一下。TikTok 广告同样的，我们在这里的话来搜索一下，比如说家居最近有哪些产品的话正在投放家居的一个 TikTok 广告。那方法的话都是和刚才的话都是一模一样的。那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平台可以帮大家找到非常多潜在的有利润的一些产品大家可以多来用一下希望今天有风的分享能给你带来一些新的启发。有任何问题，欢迎在视频下方给我留言，我们可以一起来探讨交流一下。我这个频道主要分享的是一些做跨境电商的一些基础知识。高手的话可以飘过，新手小白的话，我们可以多来学习，多来了解一下这些知识。